今年7月底，王毅在天津会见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时，就如何有效管控分歧、防止中美关系失控，提出3点要求，明确3条底线，包括美国不得挑战、诋毁，甚至试图颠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和制度，不得试图阻挠甚至打断中国的发展进程，不得侵犯中国国家主权，更不能破坏中国领土完整。外交部副部长谢锋还在此次中美互动中向美方提出2份清单，一份是要求美方纠正其错误对华政策和言行的清单，一份是中方关切的重点个案清单。王毅在此次同布林肯的通话中也表示，美方应认真对待中方提出的2份清单和3条底线。但在近期，美方尤其是军方人士继续在涉华问题上多次发表负面言论。美防长奥斯汀称，中国宣称对南海大部分海域拥有主权，侵犯了东南亚国家依据国际法享有的权利。美空军参谋长布朗称，中国空军将于2035年超越美国，如果美国空军的变化无法跟上中国的步伐，将产生灾难性影响。美国战略司令部副司令布希埃尔还在日前举行的一个线上论坛说，中国很快将超越俄罗斯，成为美国的头号核威胁。对此种种，中国国防部发言人谭克飞大校在上周举行的记者会上回应指出，一段时间以来，美军有关人士多次就涉华议题发表不负责任的错误言论，我们对此表示坚决反对。当前，中美2国两军关系遭遇严重困难，处在重要关口，根本原因是美方执迷于霸权主义、冷战思维、零和博弈，不接受、不允许、不容纳中国发展壮大，把中国当成战略对手和安全威胁，实施全方位遏制打压，严重损害中国主权、安全、发展利益。发展健康稳定的两军关系，符合中美双方共同利益，也是国际社会的普遍期待。我们敦促美方切实尊重中国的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纠正自身错误言行，多做有利于2国两军关系发展的事情。而据路透社引述美国国防部高级官员的说法，美国国防部副助理部长蔡斯上周透过中美防务电话连线，与中国中央军委国际军事合作办公室副主任黄雪平少将举行视频会谈。这名官员还说，双方同意保持两军之间畅通的沟通渠道的重要性。据悉，这是美国总统拜登今年1月上任以来2国首次进行军事对话。荣英认为，如果相关报道属实，无疑是一个积极正面的信号，说明美方认识到中美关系稳定的重要性，要跟中方共同采取措施来管控两军关系，防止战略误判。最重要的是美国要改变它的那个对华的那个政策，特别是军事层面对我们的那个围堵、遏制和打压要尊重中国的那个合法的那个我们的那个权利就是说停止在包括南海、还有台海还有那个就是说我们周边那些军事就非常冒险性、挑衅性的那个军事行动，这才是真正说防止中美之间那个发生误判或者那个什么出现问题的最根本的道路。另一方面，双方还就中美关系交换了意见。那么在这一回合的对话中，你又看到了哪些亮点？这通电话确实信息量大。一个有意思的细节是，围绕阿富汗问题是美方先开的口，围绕中美关系问题则是中方先开的口。王毅首先向布林肯罗列出了中美近期围绕阿富汗、气候变化等问题展开的对话沟通，说明这是中美2个大国在国际治理上是有共同话题与共同利益的。这也就引出了王毅的主旨句，他说：“中美对话比对抗好，合作比冲突好。”随后，王毅话锋一转，开始出牌了。他说，中方将根据美的对华态度，考虑如何同美方进行接触。在我看来，这句话是这通电话里中方最高能、最硬气的外交话语。王毅进一步阐释了这句话的含义。他说，如果美方也希望中美关系重回正轨，就不要一味抹黑、攻击中国，损害中国主权、安全和发展利益。美方应认真对待中方提出的2份清单和3条底线。如果美方也希望，那么这首先亮明了中方态度。我们当然希望中美关系重回正轨，但2份清单与3条底线，则是外事话语的 callback， 更是一次重要的提醒。不要忘了中美天津会晤时中方提出的严正立场与要求。毫不意外的，
王毅主动谈到了美方近期由情报部门主导的所谓疫情溯源调查报告。中方其实很巧妙地给拜登政府台阶下了，因为我们在多个场合提及，政治溯源是美国前政府留下的政治包袱。在中方看来啊，美方就坡下驴才是明智之举嘛。王毅特别提及3个停止，敦促美方停止将溯源问题政治化的做法，停止向世卫组织施压，停止干扰破坏国际社会团结抗疫和全球溯源科学合作。布林肯的回答成为今天媒体的热议。他说，美方无意就病毒溯源问题指责任何国家。作为大国，美中都有责任提供一切必要信息，彻底调查病毒源头，避免大流行再次发生。美方愿就此同中方保持接触。我需要提醒的一点是，布林肯这句话是八面玲珑的。我们既可以理解为美方对病毒溯源问题展现出了积极开放的态度，也可以解读为美方无意就溯源问题指责中国，虽然他们依然将中国置于溯源的被审判席上。说了什么，好像又什么都没说。美国人狡猾的地方就在于此，所以我们还是要听其言，观其行。好的，也谢谢吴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